是写一首诗，用接近永恒的方式，把我们的故事编织，变成我想要的样子。情话刻成了文字，是摄影上爬坡的诗，玫瑰的红已经变质，宛若褪色的词，墙上的字，烙印深刻的字，深埋一纸，款款落笔的细事，承诺引不到时间末日。我随手写下这一首诗，我们在墙上刻字，刻上爱的彼此，不解释。